有病要医治，没病长知识。欢迎收看猫奴急诊室。为了满足对猫咪身体有强烈好奇心的你，猫奴急诊室大声。大家好，我是志明，我是狸猫。今天我们在的位置很特别，这边是医院猫奴急诊室。我们新企划就是要探讨猫奴可能会遇到的猫咪常见的相关疾病。我们今天要来玩一个游戏，猫咪常见疾病的症状大考验。今天特别邀请到医师来担任我们的考官啊，考官。对，然后大家可以跟我们一起来接受这个考验。嗯，好，那我们欢迎医生哦。好，来，三二。欢迎吴医师，耶、yeah! ！吴医师很害羞，所以话会比较少一点。所以我刚刚说这边都没有你的话。吴医师特别列出了几个很常见的临床症状。游戏规则：根据各猫咪常见疾病名称选出相关的症状表现，由医师判定两人作答是否正确，正确即得一分，错误将惨遭玩偶毒打。所有问题结束后，将统计总分，分数低者需接受终极惩罚——死亡透脱。所以，我们讲的越靠近正确答案的话，我们就能够得到分数。那个谁得分呢？就是吴医师来做决定。好，每一题只要答错了，就会有人打我们头，小帮手会打我们头，像这样。我们最后输的人要丝袜套筒，然后跟大家说拜拜。但我觉得你输定了。那我们就准备开始喽。第一题，第一题。好紧张哦！糖尿病，三二一，呕吐，多喝多尿。好的，还有啦，还有变瘦，呕吐跟变瘦。志明得分。其实糖尿病最主要的症状就是会先多喝多尿，就是没办法好好利用身体的养分，所以说接下来就会开始越来越瘦这样。它有可能会发生呕吐，可是呕吐通常是比较后面会先发生，所以我们现在开始讲，就讲一开始最开始的症状。好，我输了，得一分，这边得一分。好，我们下一题，这里皮肤病，这太简单。等一下，为什么你会觉得简单？皮肤病啊，很简单。三二一，瘙痒。这也太简单了。如果说有瘙痒的话，我们会怀疑可能是有一些免疫性的问题啊，过敏。再就看皮肤有没有红肿，小疹子就有可能是一些细菌的感染。那其实只要范围不大，没有一直持续扩散的话，其实先观察是 OK 的。可是如果一旦开始扩散之后，我们抓到流血，那就不行，好严重哦。第三题，异食癖。哦，我知道了，我知道了。有症状吗？没有时间让你再跟医生聊天。快一下，快一下。好，三。二一，高血压，活力差，这题好难哦。最常见的就是可能食欲差跟呕吐。你刚精神活力差，志明会比较接近这题的答案。所以我错吗？我又一分了。哦，我比较接近，但是我也不是算正确，对不对？就是营养不良也有可能会异食癖，那当然就是他小时候没有得到一些适当的安全感，他有可能在吸一些毛线啊那些东西的过程中，他会觉得有满足感，就边吸，然后就可能会慢慢把它吞下去，当下并不会不舒服，都是造成阻塞之后才会开始不舒服。有的时候运气好就吐出来就没关系，可是最担心就是那种线性异物，它会造成肠子的打结，诊断出来就要赶快开刀了。所以再怎样都不会高血压、好像可以扯到很远去了。好了，那是好。下一题，第四题，肥胖，三二一，多喝多尿，拉肚子。怎么会拉肚子呢？公布答案，其实两个都，这题真的蛮难的，因为肥胖其实没有一个很直接的症状。症状，通常肥胖的动物，它可能身体会处在发炎前的那种状态。关节发炎除了跟体重有关之外，它可能跟肥胖本身造成的身体发炎也会有关系。嗯、比较常见的症状就是精神活动力会稍微差一点，活力会变差。对，它可能会跳不起来，不愿意跳猫跳台、啊。你说阿妈吗？对啊，所以它就越来越懒，就躺在那边。它就每天最开心的时候就是吃东西。那这题就没有人得分。好，第五题，心脏病，不知道，我稍微提示一下好，可能会有三个答案。三个答案，二一，高血压，精神活力差，大肚子，高血压，呼吸急促，精神活力差，精神活力差，然后食欲差，再来就是喘，开口呼吸。啊对，是没有高血压。高血压可能会导致心脏病，可是比较少是心脏病直接导致他血压。高血压。哦，你好像很喜欢这个时刻哦。其实心脏病在猫咪啊很难会发现一些典型的症状，我都会建议大家回去的时候稍微算一下猫咪回家就睡着。你说猫咪回家就在休息的时候，我们看一下它
的呼吸次数在小于30下会比较好。一分钟，大多数的猫咪就算已经诊断出了心脏病，它也不一定有什么临床症状。所以我们刚刚的答案有说到说喘跟开口呼吸，其实那已经是很严重、很后期了。其实心脏病是很不容易看到症状在猫咪。建议就是年纪开始比较大的猫咪，建议可以做一些心脏的筛检。第六题，好，这里肾脏病这一题的话会有非常非常多的答案，就3、2、1，食欲差、精神活力差、呕吐、变瘦、变瘦、乱尿尿、多喝多尿、变瘦、精神活力差。这题是志明得分，狸猫其实讲的也很接近的。刚刚狸猫有提到说会多喝多尿，通常肾脏病的早期可能会有多喝多尿，可是往往这个时候主人很容易就忽略掉了，因为他觉得他吃的很正常，每天又尿尿，就好像觉得他没问题，可是事实上他已经进到那个肾脏病的过程。只要觉得猫咪他稍微有精神食欲差、呕吐啊、拉肚子，其实任何的症状，其实在肾脏病都还是要列为考虑啊。猫咪很多很多的疾病，它们表现出来的症状都会很像，所以我们今天这集主要是选出最有可能的症状，就是没有一个特异性的疾病造成一个症状，要很小心，就是有可能是小事，但是也有可能是很大的事情。对，因为猫咪它们是很会隐藏自己疾病，它们会忍痛嘛，对，它们很会忍，所以说很多时候我们都不会发现它发生什么事，直到它忍不住，其实表现出来都是差不多的。等一下，我要先看一下那个计分板，怎么办？我一分，4-1耶，我就一分，开始抽签。甲状腺的问题，我靠，超难。先问一下你们，有问题就是在猫咪，你们认为它甲状腺的问题，他们会容易发生亢进，或者是甲状腺功能低下？比较容易亢进吧，对不对？对，甲状腺亢进也蛮多答案的，大概至少三个。这个我有点要用猜的，因为我得分的机会。2-1，呕吐、变瘦、高血压、变瘦、高血压、精神活力差、食欲差、呕吐。变瘦，你不能改了，你不能改了。这题狸猫获胜，真的假的？对。早期的时候，事实上它不会精神活力差，它反而会精神活力变得非常好，它会变得很亢奋啊，真的。它很会吃，比较常见的症状其实就是变瘦，因为它的新陈代谢变快，它就吃进去热量，它会消耗的很多，然后它会很亢奋，所以说就算它很会吃，它还是越来越瘦。可能会有高血压的问题，因为甲状腺功能亢进的话。会让血压变比较高，在年纪比较大的猫咪也会发生，跟糖尿病会点类似，就是他们其实在疾病的一开始都是吃得多、喝得多、尿得多，所以主人都会觉得很开心，说他最近食欲真的非常好，活动力又很好，好像不会懒懒的，以前都懒懒躺在那边。当有这个问题的时候，其实会让肾指数看起来好像比较好一点，所以你也会认为他肾脏也没问题的，因为肾脏病是很容易发生的，大家都会先把肾脏病先排除掉，但有时候就是会我们会稍微忽略掉甲状腺这边的问题。第三题，快接近尾声了，你现在有机会，4-2，还有三题，看一下，气喘，那我们就3-2-1，喘，开口呼吸，咳嗽，呼吸急促。我都答对了，答对了。猫咪咳嗽的话，其实我们除了要想到它可能有气喘之外，其实还要想到它是不是有心丝虫的感染。因为以往心丝虫我们都认为说是在狗狗容易发生，而其实在猫咪只要有一只心丝虫，就会造成它的咳嗽。所以在咳嗽的猫咪，第一件事情是先排除掉有没有心丝虫，然后我们才会开始去怀疑它是不是有。气喘的问题。第九题，脂肪肝。2-1，食欲差、呕吐、精神活力差、拉肚子。我是食欲差、精神活力差、呕吐、变瘦。好，那这题真不好意思，又被志明抢下。我知道关键是变瘦。对，他有说到变瘦，就脂肪肝比较常见的是一些肥胖的猫咪。他突然间不想吃饭，一两天、两三天，那主人就认为还好，他好像还有吃一点点。可是其实猫咪它对于能量的需求相当严格，就是说它只要几天没有好好吃饭之后，它就会开始转换自己身体的脂肪来当做它的热量。在转换的过程中，肝脏就会有脂肪的堆积。而且医生，很多人就会说阿玛要减肥，然后想要快速的让我们帮阿玛减肥。哦，对，这个很重要，就是在猫咪减肥绝对不能够。非常非常快速的减肥，因为太快速的减肥，它能量不平衡的话，很容易就有脂肪肝。这个其实我们也很常见到，就是有些主人可能会到网络上查到某些东西，就会觉得说应该要吃什么对它身体是比较好的。任何的猫咪在换食物的过程都是一种紧迫，对他们来讲是非常恐怖、压力非常大的事情。有些主人就会想说，那我就是要给它吃某某某东西，它是比较好的，那他就坚持要给它吃那个，就看猫咪在饿肚子。但是其实猫咪跟狗狗不一样，就是狗可以用这种方式，但是猫咪不行，饿不得。对，它这样饿一饿之后，它就脂肪肝。最后一题，
口炎。照理说这题应该我们最近很了解才对。二一，食欲差变瘦，精神活力差。这题两个都对好了，所以其实三个。不是只有嘴巴的问题，常常都是继发于一些慢性病，比如说他本身有肾脏的问题，或者是说他有长期的营养不良，那都容易会让他有口炎。所以其实口炎比较常发生，也是在稍微有点年纪的猫咪会发生。哦，对对对。可是当然有少数是比较年轻就发生的，比较少。如果说我们排除掉他肾脏病啊，也排除掉营养不良的这些问题的话，猫咪很容易会有一些淋巴球性的发炎、淋巴球性的浆细胞性的口炎，有时候会需要一些类固醇就可以得到蛮好的控制。其实很多疾病都不会只有单一的原因，这可能我们之后会慢慢再聊到。对，因为我们今天是第一集嘛，之后我们会慢慢的就是一集一集来探讨。所以我输了，你输了，对。你答对七题，我答对四题，所以我要干嘛？就直接结束嘛。你要丝袜套头说拜拜。好可怜啊，我没戴过丝袜哎。没想到第一次就是要戴在头上。天哪，好紧啊！这样可以吗？好，就不要说什么看不到。我来主控这个结尾。如果喜欢这个影片的话，记得要按赞。如果喜欢这个企划，还想看到这个企划，还想看到志明戴丝袜套头的话，记得订阅我们看猫奴急诊室。对，然后多多留言分享你的心得。破掉嘞，结束了，我破掉嘞，马上就好了。好，大家拜拜，拜拜。你看你旁边。我看不到，真的破掉嘞！我嘴巴不能动哎。好了，来了，你说拜拜，拜拜，拜拜，臭臭的。刚刚忘了讲了，就是我们在影片里面有放了一个小彩蛋，就是放了一个臭阿玛在里面，大家可以找看看是在几分几秒哦。对，看看它出现在哪里。